这是老方花了88块钱买的榴莲，我觉得好值得啊！大闺女和儿子他们不怎么喜欢吃，他们挑那个小的，就小宝和我就比较爱吃。香是啊，香啊！之前呢，我儿子他不怎么爱吃，现在的话他终于吃了一点了。喜欢是不是？你是不是爱上了？